探索世间奇闻，感受不同趣事。很多人都特别喜欢美国房屋的设计，每次在网络上看到相似的图片，都特别期待自己也可以住上这样的小木屋。可是大家有没有想过这样一个问题？为什么美国人宁愿让房子倒，也不用水泥盖房，总是选择各种木材呢？今天我们就来讲述一下背后的原因。大家都知道，美国的森林资源非常丰富，有特别繁茂的林木资源，所以盖房的首选材料肯定是木材。可是美国地区跟我国还是有些不太一样的，很多郊区都特别容易出现恶劣的天气，龙卷风和飓风这样的恶劣气候时有发生。遇到这种情况的时候，木材建筑物根本不可能抵抗暴风的袭击，极有可能会倒塌。可即便这样，美国人再次盖房的时候还是会选择木材，这就要聊到他们最根本的费用问题了。在美国，人工费用非常昂贵，而且要建造水泥房的话，还要增加很多材料费用，短时间内又不可能完成，所以经济支出非常庞大。相比较之下，美国的林木那么多，木材的价格自然是极其便宜，搭建木屋的速度也要比建造水泥房的速度更快，所以就算遇到恶劣的天气，房屋倒塌也可以用很短的时间建造出新房屋。而且对于美国人来说，他们觉得生活在木材建造出来的房屋要比水泥建筑好很多，所以在权衡各种利弊之后，他们自然会更倾向于木屋。毕竟没有我国这样高超的基建技术作为辅助，建造水泥房屋需要付出的时间、精力和金钱太多了，只能退而求其次。好了，今天就先给大家介绍到这里，喜欢我们记得点赞和关注哦，我们下期再见。